游戏即将开始。天黑请闭眼。下面进入警长竞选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上集啊，好像要点评的，他点不到那就算了，那就报仇。狼自爆了。天黑请闭眼。天亮了。开始投票。10号玩家请发言。我先发言了。没有为什么，觉得11应该不会2场都当通吧？就这样，不点评过。11号玩家请发言。10号玩家发言，底牌叫好人牌，我不是通啊。3给11干嘛？我不懂。12号玩家请发言。11无法定义啊，可是我对11号玩家会很有敌意啊。很有敌意是什么？你底牌不是通灵之，到底纲手要干嘛？你非洲就算了，你一开口为什么不解释你为什么要刚着手啊？真的啊，我很害怕我自己投错票欸。我看到9号玩家大票型，我自己都吓到说，我会不会上错票啊？
真的啊，这是我自己的想法啊。就9号玩家是单边通灵，就想跟我讲说，你好人，你不是通灵师，Hello，那到底刚着要干嘛？然后10号玩家隔天交4角，CK 到你买去绝对蛇向狼就先订票出他，自己要2张就够了，无好人。对11为什么有提议，应该解释给你们听，应该听得懂吧？我觉得把蓝斯落地天都被我捏得很惨嘞，这次我应该脑子没进水了吧？因为我没在洗澡啦，我现在晾衣服啊，就这样啊，就这样啊，不然这样好了，我们订票出11，听他遗言怎么聊，说什么他为什么要上警啊，为什么要刚着手啊，他不是通就这样过了，我只能打11打这样子，那10号玩家隔天没有交出4角，就等着瞧啊，就这样啊，拜拜，我好人。1号玩先家看请发 CK 言。有没有验到狼人吧？没有验到狼人呢，出11没意见。2号玩家请发言。出11我也没意见啊，为什么上给9啊？因为我觉得11上一把不认我通，我警徽不想给他。我觉得11应该是就是刚警徽，可是又不敢起跳吧，应该是这样。3号玩家请发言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你们是不是觉得4号玩家去刺激狼队起到很没效益啊？那你9就报你的财，他抓不到人，你可以把，我觉得12、1、2、3无法定义，要认好人会认12多一点，1、2、3 3张都听你的查验，但你查验出来是双金水，11出去如果是个好人，那10要听明天5跟6，你自己如果真没验到查饭，你自己去听；他狼你自己去抓，就这样。我觉得很卡，所以我不想谈太多，拜拜。5号玩家请发言。这张4号牌在讲什么？我怎么有点听不懂？什么啦啦啦啦啦啦啦？我真的有点听不懂，我认真的啦。啊，我怎么办啊？好难啊！现在8起爆9叫我上票给9啊。我刚没有太认真看，但是我上票给9。然后我就在想一件事情，刚刚上警到底要干嘛？然后8起炮，刚刚剩警上，我刚仔细看的话，警上剩4、9两张嘛。4、9两张的情况下，释放手，那你说打4不会叫狼吗？我觉得蛮有嫌疑的啊，不然我认真听不懂4刚刚标的是什么，不然还是我们先出4号玩家，还是你们要出11也可以啊，对我没有什么影响，村民啊，我没什么影响啊，就这样，拜拜。6号玩家请发言。听9报查验啊，4跟5哦，4、5、11。我听9报查验吧，然后我自己听4、5、11蛮奇怪的啦，11就是闷啊，不然再给11次机会，然后不然就不废话了，就这样过了。9号玩家请发言。你们没有人要报？我们下个板子，不要玩那个全话，好不好？好吗？12神，然后2村，等我一下，关个门。看他出11啊，想一下啊。5号玩家周星打4啊，警徽流先压是吗？等一下啊，警徽流啊。你们真的不报哦？报一下嘛，好吧？报一下啦！没要把11给抬了啊！你们当然11玩家你不报，加给啦！你是大哥，应该是大哥哦。5号玩家站在那位置，要点到4号玩家，那4角，等一下再落地。好了，不要给你多盘了，51分啦，好吗？警徽流，警徽流压10啊，可不可以压10？可以吧？16-1，走了，51分。开始投票。
11号玩家请发言。有声音吗？有声音我就讲啊，没声音我就过啊。你 CK 自己去验吧。为什么刚着警徽一定要狼人牌啊？为何啊？那预言家，那通灵师倒了怎么办？不能穿衣服是吗？不能帮通灵师挡刀，把自己当成通灵师，刚着警徽带好人，不行，是吗？12号玩家对11有敌意。那9如果不叫通灵师呢？7叫通灵师呢？就这样吧，多的我不了。4、11、12上给5，你12还有回头，行。1、2、3、5上给11，全部都要扛推11啊，很好啊，对不对？就这样，底牌叫不跟你讲，好不好？好人牌，自己去带吧。他验你12叫神哦，对吧？2村哦。那就自己看着办吧，好吧？好人牌啦，过了。天黑请闭眼。天亮了。5号玩家请发言。验谁啊？验1号。瞬间逆杀。逆杀，这是杀欸。验谁？验4啊？还是你忘记了？随便啊，给你报财，拜拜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他是验1还是验10啊？我记得他验10是金水210出啊，那你就你验的2是金水嘛，那你就是让师傅打一架，他打不赢你就出另外一个，就这样。2号玩家请发言。我听不懂4在讲什么这个麦序10是金水，12神1，1、4、5去出吧。我真的听不懂4在讲什么。我帮我想出4哦。反正你就1、4、5你选一个吧。10是金水，看你要不要报身份，就这样。应该是要报啊。1号玩家报一报啊，我村民啊，他已经报你2村12神，就看他报10是个杀，因为9那最后是个通，3已经是个裂了嘛。3那最后枪了6，我不知道6号玩家是个什么3个轮次2个轮次比较下来，我认为4号玩家听不懂就算了，那我觉得4还是挺狼的啊。我认为11那这位12已经阐述你11那这位不能是个通，干嘛不放手？被人家打成了还不甘心哦？那我不知道为什么10要票给我1啊？那我觉得我的发言合理啊。12要出11我没意见啊。先看这个9有没有验到狼人啊？有验到狼人一定是先出狼人嘛？那老是票我1干嘛？除非你10又摸狼了啊？摸什么狼啊？这个麦序你10金水啊，打你10个机械狼好了。老是爱票我，听不懂又爱票。12号玩家请发言。敌意不要太重了，拉拉。因为这10号玩家就是个空灵少女啊，你知道什么是空灵少女吗？你们去 Google 啊，查一下啊。CK 不要乱报身份，单跳通身份排一排就好。你验金水是村民，我是村民，2号玩家你也是村民，能理解吗？拉拉也是村民，那4号玩家即便再怎么腐败 ，Hello， 你们要先去思维，3是枪的6。只要我希望10号玩家是个神，只要我希望10号玩家是个神，那 CK
10只要开成4、5轮次，10只要拍春就1、2的轮次，因为这4号玩家上扛推，能理解吗？我上一轮听5号玩家最像狼啊，4角盲缺1、2、3点，4号玩家通天听不懂，但想票4号玩家听不懂就能定义4号玩家是狼牌吗？不能嘛。那我打11的点不是在点上，我为何不票11？以后这全部都认为11号玩家很像狼，那怎么没有人想替11圆一下啊？搞不好他在忙啊，就像刚刚他电话来啊，有可能嘛？我听11圆不会是狼啊，那我只能斗胆说3号玩家枪对6号玩家1张狼牌啊，账面上就是3狼啊，今天票错1张，我们好人就输啦、这是我自己思维的啦，警觉意识。可是我如果没听到你前置位盘，真的不到1张好啊。反正莲花你是关键，莲花你是神，轮次就是4跟5，莲花你是春，轮次就是1跟2，能理解吗？因为1、2都拍春了啊，只能思维6是狼，那7号玩家先暂定打1张神牌，4、5里面要产1张啊，对不对？反过来反逻辑，你莲花是个村民，那1、2里面就必须要产1张狼牌啊，有没有可能2号玩家对3号玩家敌意很重，先把3剁了啊？有可能啊，这是我自己的逻辑啊，跟主观意识啊，我是村民 ，CK 不要乱爆茶叶，就这样。然后蓝斯洛那伪逻辑太恐怖啦、跟我刚洗澡一样啊，7又没上警 ，Hello， 所以跟我讲说什么全花井下狱，井下狱第1张死掉 ，Hello， 不可能那么刚好，拜，就听你死的身份。10号玩家请发言。啦，空9。我票1是因为我觉得你们大家为什么都要11，就是他其实也没有讲什么，然后就后置位全部都去点这张11号，都要票他，感觉他每一场都一直想要被出了，所以我没有想要把票打在5跟11。那5是他状态，我感觉没有到非常像狼，但我可以觉得他可以吃眼。可是你隔天就要死翘翘了，就这样。9号玩家请发言。你讲出来话，我好伤心啊！等一下。4、5分啊！为什么要报守卫啊？你是不是没盾我了？因为我觉得你乱报盾流好吧？对啊，2村12村没错啊。想一下，2、4、6、7，那就应该是走对的啊。好啊，11可能是个白牌啊，可能啊，我只能讲可能嘛。我不喜欢打那么悍的，我不习惯的，好吧？我怕我一打悍的时候，可能我会嘴爆一堆人吧，但是我不喜欢这样子玩的啊，我反而比较喜欢轻松玩。可能6玩家是射对的，好吗？6、8都要2张，如果6玩家不是射对的，基本上应该可以开始刀了，明白吗？我就是这样子啦，好不好？那6、8应该就2张，4、5分嘛，就3个吧。10号玩家不要乱倒论流，再验1个啦，我要验1，拜拜，让我爆炸验好，拜拜。开始投票。5号玩家请发言。村民，你是那自卫听无在讲啥？你们要票4，我说随便你们，我又没有说我要票4，说你们要票4。然后那个12号牌，麻烦不要改那个发言好不好？我说你们要出11，随便你们；要出4，随便你们。反正我村民，盲视角。你们出谁，对我来讲都没差，因为我叫村民。9叫预言家，10叫守卫，12叫村，2叫村，我叫村。那你1、4、2张牌，你出错就2张嘛，再你就看嘛，就把9刀掉，没办法，不就游戏就结束了？就跟你讲说我叫村民了，硬要出我干嘛？真是看不懂。
我刚听完，认真听一局，是还是听不懂啊？我还是听不懂是到底在讲什么啊？你能听得懂是哦？12盘你能听得懂是哦？你不是应该你刚去洗澡，就去乖乖去洗澡嘛，对不对？不要这样闹事情，乖乖的就这样乖乖的。我刚吃了一个饭团，我觉得饭团还蛮好吃的，跟你分享一下，就这样，拜拜。天黑请闭眼。天亮了。2号玩家请发言。是鸭秒飞吗？不知道因为它很慢才飞鸭秒飞是怎样？我不知道哦。因为你1是春，我是春，那初4得钢铁打鼓哦。10，他说10是春，12是春，怎么可能？他说第一天名就说12是神，然后10是守卫，然后如果1真是春，那初4一定钢铁要打鼓哦。我听5很像狼，我不知道，我听5的也很像狼，可是5一直抨击4，4、5是双狼哦，4、5、6、8。如果11出错，那狼可能就4、5、6、8。可是5一眼一直对4输出，一直说这4听不懂的，不知道还再听一轮吧，因为他很慢才飞你1，我不知道他验你1到底是什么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我说我是村民啊，他觉得5是狼啊，所以我一直挂他给我啊，5出不去，你觉得4是个狼？你觉得1验出来是个金水，10号玩家是个守卫，那10枚制度你可以出4，那你要从1、2、12里面去辨识一个狼人，你辨识个出来吗？我觉得你还是辨识不出来啊，那你就自盾了。那你们觉得4的发言不合理，那就把4出了。10号玩家请发言。天哪，我一天都没守过 CK， 我想说狼人应该不会去刀他吧？我想说最后一天了，我故意乱报盾流了，我去盾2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想说他们有网民去刀啊，然后再推名，因为我觉得4的发言很吃推但我真的听不懂4在讲什么那你12号去归票吧，因为其实1跟2如果产机械狼，我真的抓不到。12号玩家请发言。莲花，我刚才不跟你对话了，你拍神1、2、12春4、5产1，那账面上是不是你先预设4号玩家是神职？你把5出掉，1、2、12里面产1，4号玩家也有可能要是春，你怎么可能盾不到9？哇，你当狼人的时候装糊涂有够厉害的，当好人怎么会打成这样？一天平安夜都没有。拉拉，你视角没盘歪啊，就2次的轮次啦。我自己觉得4号玩家虽然吃对，但今天还是很像狼啊。为什么点你4哦？4号玩家，刚才4、5的轮次，12号玩家举票在5号玩家身上，5号玩家对12号玩家尖酸刻薄，甚至说什么我继续洗澡。请问一下，我洗澡要洗到脱皮是不是啊？5号玩家，5号小玩家，你底牌真要是狼牌，我等下请他们把你踢掉啊，没水准啊！
尖酸刻薄。Hello， 游戏开始之前有没有讲过不要尖酸刻薄啊？我在洗澡，我应该可以尖酸刻薄我自己吧？那你凭什么尖酸刻薄我啊？5号玩家，即便你是好人，请问一下，你4角盲圈1、2、3是不是事实啊？你嘴巴是不是讲说你想要票4号玩家啊？掰你发言 ，Hello， 我好久没掰发言了哦。就我那天掰老顾发言掰得很爽，就这样。拉拉你4角真没旁歪啊，那我就预设你要是一张丁春，那轮出来2跟4，就这样。然后莲花你只能自守自己，除非狼牌混到狼有双刀，好人依然没局，就这样。我是村民。然后为什么我今天会认为4很奇怪？因为4的视角应当先把12保下，视角一定会先录到1号玩家，因为2号玩家也是举票在5号玩家，视角4号玩家没卖出来，能理解吗？他的视角就是1、2、12随便出，但没有讲说1、2、12谁可能会比较偏好。我自己主观意识会比较想要票4，能理解吗？我是就这样，抓狼就是抓4而已，拜。1号玩家请发言。我能懂你12的意思啊，好比上个轮次2金12金，所以你12才会跟9地化，你验14个村一定从1、2出票啊，因为你12那座位底牌是个村，9在那座位故意爆你12神子嘛，所以你12才在那座位有这种发言啊，所以我能理解啊，而且再者啊。现在1金、2金、12金出事没结束，回头抓机械大哥啊！2不可能在那个轮次回头再想要盘我1了吧？我想一下啊，刚才2是讲了什么？我忘记2是讲我1什么了，我真的忘记了。不过没差啊，我会先出事啊。4号玩家自己都要讲到说认不到他，先出他都没有关系了，对吧？5不一定要狼人啊，因为至少4、52张4讲话太含糊，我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判定他底牌要是什么，对吧？11要出错吗？我不认为啊。像你12阐述，你11不能是个通，你刚什么警卫，刚什么手啊？真的是很多余的事。你10就自盾，出事。开始投票。4号玩家请发言。我讲啊，10只能去自盾啊。那我对比1跟2井下的发言，我觉得2比较像狼，2视角回推到1身上，而不是回推到12身上。然后我的发言被12号玩家篡改，我从来没有觉得12是狼。我第一轮再久还没爆出查验，他爆你12是神之，我听12钢铁好了。那你们的耳朵听清楚别人的发言哦。我觉得1、2对比，1比较像好人，2比较像谢，12应该不是，10你就自盾起来，你去听这3个人的发言，谁比较像狼，你自己抓。我是村民。天黑请闭眼。天亮了。2号玩家请发言。村民，那1是村民，
那狼坑12是狼哦，这9到底报12是什么？我不知道哎，他不是报他神职，所以12是春是，我不知道，出12啦。12号玩家请发言。金鱼，拜拜，你盘不到我了。你今天如果把10顿了脏了1号玩家，你一定还有局，但你一定盘不到我12，因为我点爆4号玩家，而且4号玩家遗言，我自己认知可能还是狼哦。狼坑可能真要是什么2、5、2、4、6、8。5号玩家打龙错，因为四角火堆把5打龙错，就是那一段感人肺腑啊！这5号玩家对我12打那个什么尖酸刻薄流嘛，那我自己认知狼人这样打很脏，所以我才会跟谈判递换。5号玩家如果是一张狼牌，我会请他上诉，不然就是我不要继续玩了。这是我自己的认知。4号玩家为什么是狼哦？4号玩家第一个轮次确实说我12是钢铁好人了，那第二个轮次怎么会点到？那再听1、2、12呢？你已经认下12号玩家钢铁好人，那你视角不是只有1跟2吗？4号玩家，4号小玩家，懂吗？呱呱，这是为什么我举票在你4号玩家身上啊？而且你视角认为2号玩家会比1像狼，那2号玩家何须帮你票了5号玩家？所以2跟4打格式能不能成立？能啊。那我把5号玩家当容错的理由应该够饱满了吧？莲花，那我自己认知狼坑可能是要是什么2、4、6、8啦，就这样子。我是村民啦，就票2啊。这2号玩家始终最后还是不卖视角。你可以盘我12号玩家扛推11，但却举票在5号玩家身上啊。我票了5号玩家2天呢。Hello， 2号玩家你怎么不敢盘？那你把5号玩家打成好人，11号玩家要不要是我12号玩家狼队友？2号玩家置之不提呀、对不对？啊，4号玩家视角打出去1、2、12再去抓，1变白牌，12号玩家不能是白牌，那2号玩家呢？4号玩家点不出啊，为什么要跟莲花说那么多？4号玩家，我自己认为要是什么啊？算了，我不要误会呱呱啦，终归呱呱第一天有跟我说我是钢铁好人嘛，那不然我狼坑打这样可能会比较圆满啊。2、4、5、6、8、5进4，莲花拜拜，我村民订票出2。10号玩家请发言。9发你绳子，我才不去盾9，才王明盾的。那这刀法一定出2啊，因为如果对啊，他下刀在1那一定出2啊，不太可能是出到12，因为刚刚9是报12绳子，2可能会以为10跟12是绳子，然后去刀了1，这是有可能，所以就出2。开始投票。游戏结束，好人胜利。又是金鱼。对呀、傻眼呢。哎、我们2、8、11 3张一直当狼。怎么会呢？10号玩家，我怎么会对你尖酸刻薄呢？你认为这样是尖酸刻薄吗？我觉得不是吧。放麦啦，你遗言就是尖酸刻薄啦。你不想道歉就不要开麦继续嘲讽啦。没有那遗言啊，还好啦。我想到了，化雪那个2在盘压秒飞的时候，我想票2你想保4哦，但是不行啊，4的时候认不到我好，先出我了，就先出他吧。对啊，你看我还好吧。还真是，我看了一下结果，你5号玩家是好人哦，不然我真会跟谈判玩 game。我觉得可能是你自己认知的问题吧，就这样吧。不要自己聊跟狼没两样，视角盲缺这么多，在那边跟我说这么多啊。不盲缺，我还蛮盲缺的啊，我觉得我蛮盲缺的啊。我很盲缺我真的完全没有听到1、2、3表水，我超忙的。
蓝斯洛干嘛不跳啊？你不是刚着走吗？你跳久会被你电飞耶。我跳什么跳啦？在那自卫没办法跳啦。我刚这手是我要做我的好人面啊，就妈的被你点赞。没有啦，你那不会是好人行为啦。可是你跳通灵说可能会信你，票型很恐怖啊，9踏票型哎，你跳会用抿心态抿到我12这一票啦。啊，只有你一票也没用啊，我吃不到警徽啊。不，吃我一票没有用，但是12号玩家会进扛推，你可以争了我，这是最大受益点。因为我刚才不是把自己撩成白牌了吗？所以狼人才会输啊。我已经竭尽我所能，就是用打红不让流的方式去打了，没办法啊，就是那种发言比较差的，我先把他推下去再说啊。8在爆什么爆？妈的，我砍7，然后9是玉，7叫乌，干我好准哦。可我觉得刀法就很不像蓝石洛刀的啊，我记得第一刀刀乌都很像，然后再来是你都很勇敢跳，真的欸，我不马哦，虽然我在马后炮，可你刚跳通灵师，我一定会跟你靠边，因为你刚着手啊，票型都在9号玩家身上，我认为狼都在9那一边的啊，然后一张好人票给你11啊，那一张狼队友票在你11的，我自己在想，看会不会那一张是好人？你看伪逻辑，我自己进扛推，你有概率拿到警徽，很多人都吃我10脚打你了欸。那反过来说，我帮你11打中，会不会很多人吃我12、4脚跟你11靠边？有概率啊，因为票型会被我聊出来啊。对啦，是有可能啊。谈判妈的一票贴我身上，不知道干嘛。我以为他机械狼，妈的就有枪牌。人呢？怎么都不见了？倒房啊！